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天我哋將會介紹如何為你的 Dyson SV12 吸塵器更換電池。當發現你的吸塵器吸力減弱，或者用得唔耐就冇電，咁就可能需要更換電池啦。首先，確保你已經準備好新電池，亦可以選擇我們提供的免費診斷服務，幫你檢查問題所在。步驟1：將吸塵器放平，確保電源關閉。接住，使用螺絲起子，將機身後方的幾個螺絲取出，注意保存好這些螺絲。步驟2：輕輕撬開電池蓋，如果有阻力，檢查是否有遺漏的螺絲。步驟3：取出舊電池，將新電池放入，確保接頭對準。步驟4：將電池蓋蓋好，然後用剛才取出的螺絲重新固定。最後，開啟吸塵器，檢查是否運行正常。如果你覺得自己不想親自動手，我們亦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讓專業技術人員為你處理。維修前，我們會提供報價，讓你清楚了解費用。透過簡單的步驟，你就可以延長吸塵器的使用壽命，保持家中清潔無塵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